前面的很热闹，后面是怎样？他不要来了，快点！我觉得好像太暗了，太亮了呢。暗一点，暗一点，好。好，那个我们要需要几个 dancer， 这样比较像嘛哦。我们去那，快点，在哪里？怎么了嘛？你们去哪里？我刚刚叫他们买酒，他们回来。还在楼上哦。几点了？警察要来了。你不知道夜店很怕警察吗？夜店很怕警察。你们去过夜店吗？我没有呢。我都不知道夜店在流行什么。犯规！穿牛仔裤脱掉。好，我们开始啊，夜店的原住民的 party 好不好？原住民时尚 party，干吧！